现在呢，小东玩的这款游戏叫做《小森生活》，是一款拥有清新画风的小镇模拟游戏。你在里面呢，继承了祖母的遗产，要来开始一段悠哉的田园生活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在里面能干啥。首先看一下这个大地图，有各种村长，里面的种子店啊、家具店、猎物店都可以买各种材料的。还有很多地方等着你去探索，能看到这么多的地方，应该也会有各种各样的剧情啦。现在呢，来正式的看一下我在里面能干什么。看到了，这就是我自宅的田地，我可以在里面开垦，然后呢，播撒我所需要的种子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坐等收获啦。播撒番茄吧，还土豆。如果你有金克拉的话，就可以快速的成熟。可惜金克拉用完了。顺便看一下，你在里面有各种各样的装备可以搭配，不过现在没有。游戏在刚开始呢，所以还是有点卡顿之类的。先收获一下土豆吧。好啦，我拿到土豆了。这边的种好多土豆，西兰花都是土豆。这些食材呢是可以来做食物的。之后呢，应该还可以养鱼，因为我在这里发现了一块鱼塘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还能干什么？现在呢，我又来到了这个朝晖森林，我在这里面可以砍树。想象一个女孩子在砍树，还是有一点累的。这样的话就获得了一些木材，这些木材可以用来做家具的。这边有个小兔子逃跑了。再来看一下有什么果实可以采。之后呢，应该也是可以驯服野外的小动物的。在这边呢，可以去往其他的地方。那么多道具能干嘛呢？现在看一下，这里呢有个出货箱，可以直接把你的道具卖掉，有点像牧场物里面扔道具的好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回到家里。那些像外面伐木的东西呢，可以制作一些家具，而那些食材呢就可以来做东西吃啦。现在呢，小东家还是挺简陋的，比如说家居布置啊。但是呢，因为没啥东西，所以也就没啥好布置的。有个长板凳放一下，然后之后呢，你可以制作各种各样的家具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做菜。料理呢，我现在能做一个卷心菜肉卷菜谱。好，这食材我也有够了，制作料理。制作料理呢是一个小游戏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，把它再放进锅里面煮一下。不同的料理呢有不同的小游戏。然后已经完成了。如果当做休闲游戏还是可以的。怎么有点像一坨？这应该搅拌了吧？大公鸡。然后再看一下，摇两下。这菜做的好像有点真嘛，就一个啊。相对跟女生来说可能会更喜欢一点，放进里面。哦，还没熟我就把它拿出来了，要熟了才能拿出来。好，熟了。好，料理也都完备了。好，任务也完成。
料理呢也就可以拿去送人了。最后呢，我们把我们的料理送给人，可以增加好感度啦。想想之后应该是会有恋爱的一些要素。送这个饼还是送可乐饼呢？看一下，好感度加5。村长爷爷，我们再送一个，都送给你吧。好，差不多呢，游戏试玩就到这里了。喜欢呢可以继续关注，不过可能还没那么快推出，游戏还在封闭测试。喜欢小豆呢可以点一下关注，看一下我里面有更多的游戏的试玩视频。好，再见。